人讲真正的老师傅，伊的阿鲁棒拢是甲人无共款的物件。顶礼拜，阿仔叔、阿仔，也是怎么念？阿仔生用合接机，轻轻松松就甲美甘刀甲大头针连做伙了。讲到底，伊是安怎做到的咧？但这礼拜，阿仔生伊要摕150,000的机械，就好比用国产车甲用面炉车两个台来相弄。到底两台相弄，啥人会弄赢，啥人会弄输咧？所以咱这礼拜就做回来看卖咱这盖高雄的品牌 OTC 和捷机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告诉大家哦，到底国产车跟宾士车有什么样的差距？它有一个我让我自己最喜欢的东西，就是这个。好，有没有看到？我每次换一个参数的时候，换一个番号哈，大家最喜欢番号。我每换一个番号，它下面的设定全部都会改变。所以呢，我在每次和不一样的材质跟和不一样的厚度的时候，其实我都已经完全设定好我的参数是多少了。而这台机器呢，它最大的能够储存到100组。那后面的这一排呢，交流就是 AC/DC， 直流就是这三种东西到底要拿来焊什么样的材料呢？请看这张图。那如果今天你要用铝合金，你就要用交流电。那一般的金属呢，像是碳钢啊、不锈钢啊，我们一常用的，你就要用选直流电。然后像中间这个嘞 ，AC/DC/TIG， 它的意思呢，就是 AC/DC 一个非常伟大的摇滚乐团，不是 AC/DC 的意思呢，就是。它一下交流，一下直流，一下交流，一下直流，反复的就是复频功能。然后它主要是用于铝合金的焊接，因为铝合金上面会有一个氧化膜，而交流电它会先把铝表面的氧化膜先把它打掉，把它融进去。然后直流电呢，它也有一些减少电极消耗的作用，所以它主要通常都只用在于自动焊接会比较多。通常焊接的时候呢，大家都会看到那种手摇焊的方法，那也就是那很多老师傅他们所追求的。焊下来之后呢？你的手要像是个手摇杯一样，这样子咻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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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路呢把这个小水珠往下带，一直带一直带一直带，然后只要让它平均蔓延式的摇摆，它有很多的方式，也有很多的指法。好，我就这样子晃晃晃晃晃到后面之后咧，好，收尾电弧放掉，让它吹一下。好，有没有？所以现在你只要把一些记忆的模组呢，把它弄好之后，任何人都能够焊出雨林焊来。就是呢，我们为了让大家证明呢，为什么要买比较好的焊接机？因为这就是为了让一些老师傅以外的人，他能够立刻上手，然后就能够焊出至少看起来蛮漂亮的鱼鳞焊。这个东西就是周波的好处了。来，何先生，换你来。好，替身上。有没有看到？哇靠，超胡烂的。所以通常一般的氩焊机它都能够焊铁啊，或者焊不锈钢，但是呢，像这种比较贵的氩焊机，它里面就有胶质流焊接。通常呢，我们在做一些手做的东西啊，或者是装一些高科技的东西，还是像一些航空业啊，或者是 maker 的东西啊，你会很常用的东西就是铝。所以通常呢，我们在焊铝的时候呢，我们就用交流电来焊接，像这样子。焊铝。其实你只要把参数跟所有的多波的速率啊、大小的电弧啊、然后多少的电量啊设定好之后，其实你要做量产的工具就是非常的容易。而在以我用过的焊接机来说呢 ，OTC 它在多波的这个方面表现其实是非常细致又非常棒，你能够很稳定的确保每一个焊接的焊到点，它的品质都非常好，因为它以前就是在做变压器的，所以焊接机呢它买好一点，它都能够确保呢你的工件在操作的时候呢都能够让它品质做更好。然后刚刚焊接的那个佑佑啊，我以我的良心跟我的公司的名誉保证，他是他人生第二次焊氩焊机，第一次是在昨天晚上他下班前，然后我叫他焊一次之后，第二次就是刚刚那次，是不是？要么他是天才，要么就是我实在教太好了。所以呢，在不同样价位的焊接机呢，它的功能跟它能够焊的材质，它一定也都不一样。有的时候呢，你的工作环境它并不会用到这么样高强度的渗透，或者是它不一定要用到这么样高组件的设备，你也不需要买到这么多钱。而今天推荐给大家的这两个厂牌呢，它其实就是一个你可以用入门，或者是你可以直接冲到顶高阶的使用设备。但当然说焊接的原理都是一样的，最重要的就是好好的练习，所有东西一切都是技术为重点，而重点是在你焊接的时候，你能不能快速的发现这个工件的问题，还是机器的问题，还是参数的问题，甚至是不是材质的问题，这个才是焊接里面最重要的一件事。有的时候不是东西烂，是人烂。坦白说，今天这两台机器它各自有非常大的差异。好比说 300D， 它虽然有冷焊，它能焊焊薄板，但是坦白来说呢， 300D 的一开始的接触起伏呢，跟一开始的起始电流呢，它真的没有 OTC 来的好，这是真的，就像宾士车跟碰轧车一样。
好比说呢 ，OTC 这种机器，它就有接触起伏僵直的功能。接触起伏是什么呢？看旁边说明。但是300D 的冷汗功能呢，它里面又有送它的那个自动亮灯面罩嘛。再来是以前我们要去买冷汗机，就先买一台冷汗机，再买一台氧汗机，但是它就是两个东西拥有了，所以其实 CP 值颇高，焊起来的手感也还不错，也还不差。以其他大众那些奇奇怪怪的品牌来说，它绝对是吊打。而 OTC 呢，其实就是我长期工作以来最常使用跟最多在使用的机器了。第一个，它的状态稳定，然后焊接起来的东西又漂亮，然后再来是。你看，连我刚刚一个小员工，今第一天上班，第二天马上就能够上场焊接，这不是非常好吗？然后 OTC 呢，它另外在 CO2 焊接机里面有一个东西叫一元模式，这东西非常的屌，我们下次有机会再来推荐给大家看。通常这个东西按下去，初学者都能用。所以呢，跟着时代的进步呢，焊接机的演变也非常非常的厉害了。它虽然再也不需要以前这么样吃重于技术，但是你就是必须拿金钱来换。而所有在看我们频道的老师傅呢，其实也不要去排斥用新的东西，因为通常数位的界面啊，还有一些数位高科技的东西啊，它其实非常的好用，你用上你就会非常爱上，它都能够帮助你在工作的时候提升效率，甚至是减少劳累。当然呢，最重要的就是所有焊接的朋友呢，一定要戴上焊接面罩，提早戴焊接面罩才能够减少以后看清光眼的机会，而且重点是看得清楚才焊得漂亮。然后各位朋友，如果你买焊接机呢，请记得要明确的告诉大家哦，今天我要焊什么东西，我家里面有没有三相电，你的焊枪需要多长，然后你的接地需要多长，千万不要当个小白，然后什么东西都没有想好，然后就开始去乱问人家，这样子也会造成很多焊接业者的困扰。不过说到底，到底初学者要买什么样焊接机呢？有些人就是喜欢一次攻顶买到爽，有些人就会喜欢一步一步慢慢买。但是呢，有些人就不知道我到底会做几年，所以我就先买一个普通的，然后再以后有机会再来买好的也都可以啦。但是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？如果早晚你都要开欧洲车了，你何不现在就买？那你现在干嘛不买欧洲车？但还不是付你们薪水啊？要不是他妈不用付你们这几个人的薪水，他妈我马上要签订制，马上签面度。没有，我买新车给你他妈你们当公司车，你们不觉得很爽吗？好歹怎么样，他也是百万的车主。你看，每个人都可以开，每个人都可以出去玩，都开公司车啊，都开我的车就好了。好的，看完一台 CP 值非常高的焊接机，还有一个非常高档的焊接机之后呢，你是不是有什么样的问题，都可以在我们的下方留言告诉我们。然后有一件事情非常重要，你知道吗，各位朋友，我每天早上醒来，我总共要回复非常非常非常多网友的留言。所以这次我们学聪明了，你如果有任何相关这两台焊接机的问题，请你直接去问厂商。好，如果你要买保时酒，请问他；如果你要买 OTC， 请你去问他，不要再来问我了。因为我们都没有在卖，他们卖几台也不干我的事，所以我们频道向来秉持就是一个，以前我们跟谁买，那我们觉得谁的服务品质还不错，那你就去找他，不要找我，因为我没有在卖。然后还有一个重点，就是大家不要去买淘宝的焊接机，因为买回来之后呢，它就会变成孤儿。亚细亚的孤儿角落，它就会飘到台湾之后，没有人要秀它，没有人要理它，然后它也没有任何的零组件可以换，要买你了不起，你真的。懂电机的，你就再去淘宝再买零件再回来用。不过我个人不建议啦，你家房子烧掉了，对不对？不要省这种小钱。好的，我们上次办完五金行的比武招亲之后呢，反应非常之热烈啊。所以呢，如果各位工厂的老板哈，还是各位厂商的老板，你有女儿永远销不出去，对不对？你有女儿就是不是这么好，眼光比较高的哈，你都可以透过我们的频道哦，然后来替大家做服务，帮你女儿销出去。那如果你愿意支持我们的频道呢，请你帮我们按赞，然后留言，或者是分享我们的影片，让更多人去看到，更多人去了解工业世界的美好。这是超人真少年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。我们大家拍完这么久，根本不知道我们到底在替谁讲话。反正我们两台都有的人，就什么话都可以说。首先，在这个宾士车哈，它的安培数它能够一路调调调，调到非常小，调到甚至只有十。然后最大可以到300。假设我们现在我们要来读取我们其中一个操作，好，我们就先按这个读取键，然后选到我们最喜欢的番号。选完之后呢，我们再按执行。执行之后呢，它会让你确定，哎，你接下来要执行的，哦，你的周波数是 0.4， 然后呢，你的后吹，啊，你的一开始的前吹，好，然后之后你的最大电流、最小电流，确定好了之后呢，然后你就来按执行，按下去之后，你的这把枪。它所焊接的参数就是全部都是这些参数。好比说，现在我们什么记忆呢？好比说，我们现在来乱改一下它的参数，调整成我们另外想要设定的参数。这个时候按记忆，记忆钮按下去了之后咧，假设我要把这个番号存在17好了，然后按执行。执行之后，它会让你确定你要洗掉的是这些参数哦。OK， 没有问题的话，那你再按一次执行。
好，这个参数就以后就会被设定成17号了。好，那这种高规格等级的焊接机呢，它其实有个最大的差异，就是啊，我们在用胶质流焊接的时候，常常会用就是标准、收刀、哈斗，就是这三种不一样的模式。那你在每次你只要做番号选择的时候呢，它一次就可以把你的收刀，你的模式是多少，你的时间是多少，它一次啪啪啪啪全部换过来。那这可以帮助在你在焊接的时候，就是如果今天你是要量产啊，还是要做一些高压测试的管，它不会因为中间一个参数用手动的调整不一样而就全军覆没了。那胶流波形通常我们这三种又有什么样的差异呢？通常一般就是最标准，就是我们最常用的，它做厚薄板都非常的适合。手护斗跟哈斗呢，这两种它有最大的差异，就是像手护斗，它其实最大的安培就是到200，它通常用在于薄板焊接，我们就称为软模式。那这个呢，哈斗就是这种硬模式，硬模式它干嘛呢？你看它安培数就可能够一路加到300，它通常会在做一些薄板的脚边。那以通常我的焊接经验来讲，就是手护斗它焊接出来的声音会比较小一点点。那哈斗呢，你在焊的时候它的声音会非常的大声。但是以这三个模式当中呢，哈斗它的电极消耗量其实是最少的。然后当然就其他有一些基本的小模式啦，好比说哦，可以让你测试吹气，好比说如果今天你要按水冷按下去，好，它会发现就是跳出故障的意思，原因就是因为你的水冷箱没有开，然后水冷箱打开之后，哟，它就正常了。当然这种机器还是有很多的基本模式嘛，就是它有初始电流啊，然后你的脉冲啊，还是你的 touch start 啊，就是你的接触起伏啊，然后缓升缓降啊。然后这就是我们刚按的水冷模式啦。好，那为什么脉波之所以重要呢？其实在这一集当中啊，就是我的小助手就是用我调整好的脉波模式。因为啊，脉波它能够稳定它的电弧，然后甚至能够控制焊道的形状，它能够增加焊接的速度，又可以减少热影响的热变形。所以呢，通常我们会设定好就是你的大火跟你的小火它比例是多少，然后再去控制就是你的手的移动的速度，那你就能够焊出非常漂亮的鱼鳞焊。然后脉波呢，我们又有分高频率跟低频率，高频的脉波呢，它比较适用于薄板的焊接，它的焊道呢比较集中；而低频呢，它的焊道会比较宽，然后它比较适用于防止渗透的时候的焊穿，跟逆焊的时候，我们就会防止它熔池的往下流。然后其实 DA300P 呢，它现在又有出了更新的形式了，所以有机会的话，我们再来开更新的机器给大家看。